我又来赶海了，来到海边呀，看见很多小球球，那都是泥螺的卵啊，咱给它放了，让它回归大海。哇塞，又来了一只小螃蟹啊，这再厉害的螃蟹呀，也逃不过我的小夹子，收了。这种鱼啊，在我们地方都叫它鲸鱼啊，能长很大的个头的，咱给它放了，不要。哇塞，又来了两只小多宝鱼啊，多才多宝，海滩上面的伏地魔，大海里边的隐藏高手。又来了一个，都带嘴了，咱也给它放了，让它回归大海。喜欢海边户外的朋友啊，可以点个双击，加一关注，看我直播，带你玩喽。